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啊，今天可能大家看到这个地方有个第零期啊，感觉有点疑问号，是吧？是因为什么呢？就是我们已经做了20多期的繁星商学院了，然后呢，有很多的粉丝朋友、客户朋友，他说：“社长，你到底是做什么的啊？你的公司到底都有哪些服务？”确实有一些客户在联系我的时候还不知道我们公司有哪些服务啊，他可能看的比较片面，或者说我们也没有完整的去展示过。所以呢，今天我们回到最最最最开始的源头，我们做一个第零期关于社长的公司的一个业务的简单介绍。那么在开始这期节目之前呢，还是一如既往的邀请大家加我的私人微信和私人 LINE， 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呢还有其他的联络方式，如果说你这两种联系方式不方便的话呢，还可以去加我的什么邮件啊，都可以，好吧啊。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来开始我们今天的讲座。说到繁星集团啊，如果从公司架构的角度上来讲呢，我们现在是有8家公司啊，我们有8家全资公司，有4家我们投资的这个我们称之为生态企业的公司，啊，我接下来就跟大家一一介绍一下繁星株式会社。那么这个呢是我们的母公司啊，所有的业务的最上层就是繁星株式会社。那么这个公司啊，它的核心业务呢就是管理我们所持有的这些全资子公司以及我们投资的这些生态企业的这些业务，从职能部门的角度上去做管理，比如说人事总务的相关的管理啊，财务的相关管理啊，其实这里面还包含法务的相关管理啊，包含我们现在研发，就是我们做各种各样的系统啊，为各个业务去做流程的优化呀，系统的开发呀，研发部也在这边，然后市场部这个也是在我们这个繁星株式会社最上面的这个架构里面，它主要是做一些市场营销啊，包含社长现在正在做的浏阳 TV 的这个节目，对吧，都是由我们刚才讲的这个繁星株式会社底下的市场部的同事一起推进的。株式会社古天君这家公司啊，这家公司呢是多年来我们一直在主推的品牌，包含社长在日本的这个通称名古天阳，对吧，也都是用的这个古听这个名字啊。很多朋友好奇为什么你叫古听君呢，有几个原因啊。第一呢，是我们最开始在日本创业的时候呢，离古听四丁目这个车站非常近啊。那么我们在创立这个古听君这家公司的时候，我们也想起一个什么名字呢啊，我们就考虑日本人好像在给自己起姓的时候很容易说，我在这个树下我叫 Kinoshita 木下，对吧，我在松树下我叫松下啊，马斯诺西达，是吧，那我觉得这个起名字的方式还是蛮有意义的啊。所以我们在古听四丁目这个地方创业呢，我们就给公司起的名字叫古听君。为什么叫君呢？其实古听君这个名字啊，对日本人的时候听上去日本人会觉得有点奇怪，但是对于中国人来讲的话，你讲什么什么君的时候啊，很容易想到日本啊，所以我们就用了这个名字。那么我后来查了一下古听君，古听这个名字啊还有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意义，在大阪的啊，稍微懂点大阪传统文化历史的人可能会知道 Tanimachi 是在之前也是在古町四丁目六丁目的地方有一个医生啊，有一个医生他非常喜欢相扑，那他就为一个当时的一个相扑提供了很多的这样的支援啊、帮助啊、后援会啊这种活动啊什么之类的，甚至他喜欢到什么程度，他喜欢到在他的诊所里他就要做一个那个相扑比赛的台子，喜欢到这种程度。那后来 Tanimachi 这个说法呢就慢慢变成了后援会的意思啊，它在日语里叫银勾，就是一个隐语啊，就暗指后援会啊比如说谁谁谁的这个塔尼玛奇啊，这种就意思我给你提供支援、提供后援的这样的一个意思。我觉得哎，这个非常好啊。那我们古天君的业务就是为全球华人在日本的这种资产落地啊、资产配置啊、移民生活啊提供后援支持的。那我觉得我们做这个塔尼玛奇也是非常非常切这个意义的，所以最终敲定古天君做我们公司集团的一个主推品牌。那么这个公司它有哪些业务呢？主要有这个不动产相关的业务，不动产的开发呀，不动产的贩卖呀，中介呀，还有一些什么证券化呀，这个合投啊，相关联的一些业务啊。投完了以后呢，我们还要给大家去做管理，对吧？托管啊，纳税啊，收支的一些结算呀，相关联的一些业务都在这个公司里面进行。那同时其实大家知道移民和不动产是没法分家的，我们不管是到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去，好像我要去那移民，不动产也是必不可少的。所以我们在这个公司里面呢还有这个移民的相关的业务部门啊，就是帮你在日本成立公司帮你申请这个经营管理签证或者一些其他的移民的一些签证那么帮你申请好公司，还得帮你去在一定程度上提供一定的支援，帮你的公司做一些托管特别是一些当地的人事总务、法务、财务相关的一些事宜你可能不太懂，你专门去请一个团队呢又不太值得，对吧，可能这个时候就需要我们的经营支援的相关的业务。那么同时呢，很多的朋友在日本这个申请签证注册公司的时候呢还需要一个办公室，对吧，我们还提供共享办公室的这样的一些资源。那么这个呢就是古天君的相关的业务的一个简单介绍。那这个地方有一个简单的关于我们过去这个不动产贩卖的一些案例啊，这其实是疫情以来卖的一些楼都卖得非常快，对吧，就不一一说了啊。
OK， 第三家公司株式会社古廷君旅行啊、哦，实际上这家公司已经成立了60多年了。啊，是我们所有的公司里面年数最多的，你从那个藤本调出来之后往前可以追溯60多年啊，当时是大阪市内的一个第四家有旅行牌照的公司，而且当时好像是一类牌照，就是海内海外都可以做的这样的一个牌照。那么现在这家公司我们收购过来以后来做什么呢？啊，首先来做这个客户的相关的服务，我们的繁星黑卡的这些相关的业务，比如说我们已经是古廷君客户的朋友应该知道，逢年过节对吧，一年三节四节的，我们给大家寄那些小礼品啊，给你发了一些问候啊，都是由这个部门来推进的，包含你到日本来以后需要有一些小秘书的服务啊，陪同的服务啊，都是由这个部门来提供的啊。防日医疗部这个就顾名思义了，非常简单对吧，那你有一些身体上面的一些情况，想到日本来看病，想到日本来体检的时候找这个部门，但是现在由于疫情的原因呢影响还是不小的。旅馆部酒店部就是我们刚才讲我们做不动产的贩卖，有很多的客户投资的是旅馆和酒店，那么这些旅馆和酒店投资完了以后需要有人来管理，就由我们古廷君旅行的旅馆部来进行管理对吧。那我们还有一个和服租赁部门啊，这个因为大家到日本来，特别是到京都去的时候，很多人都想穿和服去体验一下当地的文化，拍拍照片啊什么，所以说我们也开了一家和服租赁的店铺啊，在京都。这个是古旅的相关联的这些业务啊。那这个地方有一个京都的旅馆的摆动计划的地图，实际上我们不光在京都有，在大阪也有对吧，大阪现在也有几百个房间。那么京都我们现在已经是开发到了第16栋，后边还会在基于各种各样的情况再去继续，现在疫情呢稍微的慢了一点点啊。对，这个地方也给大家再重点介绍一下，在浏阳 TV 里有一个栏目叫京都之色，就是通过一个女孩子展现她怎么样在京都这个传统文化非常浓厚的地方生活穿衣到各个地方去逛，然后做自己想做的吃的，这样一个完整的这样一个展现的栏目，大家可以去看一下。 OK， 第四家公司株式会社星屋。我们的酒店分三个层级啊，最高级就是星屋，星屋就是高级旅馆，是专门指京都的这种一栋一栋的木造的有传统韵味的旅馆。这个星屋除了指这个高级旅馆以外呢，它还是我们一家有建筑设计资格的一家建筑咨询公司，就是有的朋友在日本投资了土地他需要建设，那么找这家公司，有的朋友投资了这个二手房他需要装修找这家公司，他需要大型的改装找这家公司同时呢我们托管了那么多长租的物业，这些长租的物业每年都会有10%左右的比例要做这个原状恢复啊，简单的修缮啊，也都是找这家公司。那么这个公司呢现在是有两个部门，一个是负责修缮的普通修缮的这样的部门还有一个是专门负责新建的这样的部门。 OK， 这个地方呢是我们星屋过去做了一些案例有大阪的，有京都的，有厅屋风的，有这种现代的公寓风的，各种各样的都有。第五家公司甘蓝株式会社，那这个就太容易懂了吧，一看这个图片太容易懂了，而且最近社长的时间花在这个事业上的还是蛮多的包含我自己亲自去学了做拉面啊，然后再做这个团队的培训啊，都在投入大量的时间和精力。那么我们现在是有两家店铺啊，已经有两家店铺了。那么未来呢，我们的计划是至少在日本要开100家直营店对吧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事业，我们的这个重视程度也提到了前所未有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这家公司呢有主要三个部门，一个是运营部，就是负责店铺的运营啊，店长的培养啊，这个相关联的市场的这些对接啊，这些业务。采购部主要是负责我们的食材啊，我们在店铺的门前也打出来了，我们现在是比如说100%的国产牛啊。我们的目标呢，就是实现，在一个非常非常合理的毛利率的前提底下，给大家提供最优质的食材，能够在日本国产化的，在日本国产化，这是我们的一个理念。还有店铺开发部由于我们要开发100家店铺的这样一个目标，所以说需要有一个专门的部门去找店铺，去负责店铺的装修做一些运营的对接主要是这三个部门来组成那么这个是我们的本店，日本桥本店。这家店铺呢已经开业1年多的时间了我们未来这家店铺的定位呢就是主要用于这个店长的培训拉面职人的培训相关的这个产品的流程啊制度啊都是在这个店铺里去完成。那么第二家店铺呢在京都的三条。那么这家店铺呢是我们做了一个社区店的一个尝试，我们在开发这100多家店的时候呢，可能绝大多数都是社区店，就是深入到日本的老百姓的社区里面去开店，把这种海外游客对我们这个生意的影响降到最低的这样的一个想法。第六家公司株式会社繁星优选。繁星优选呢也是我们之前在国内创业的时候做的电商平台的品牌，现在呢这个电商平台的这个 APP 啊配套的系统也都在使用当中，虽然说已经不是过去我们整个集团以这个为核心现在呢是属于它是我们的一个业务的分支。那么同时呢我们在今年又给繁星优选开拓了新的业务，就是挖矿业务对吧，我们这个挖矿的测试已经开始了，已经投入了相当一部分的资金去做挖矿的测试，可能未来还会在这个领域里投入更大量的这个资金去做数字货币的挖矿。
那么主要有两个部门组成，一个就是电商部门，一个就是这个数字货币的部门。OK， 那么下面就是第七家公司株式会社星谷，大家看这个名字反来覆去就是星啊谷啊，前后的组合是吧？对。那么星谷呢，它主要就是做管理组合业务的。有的朋友可能不太清楚，我给大家讲一下，有点类似于咱们国内小区的物业。买完公寓以后呢，需要大家一起来交管理费，一起来交这个修缮基金。然后呢，星谷呢就负责这个你买完的这个小区的买完的这个公寓的一个日常的维护啊、清扫啊、管理啊，然后小修小补啊，或者说时间长了以后进行一些大修大补，都是由这家公司来完成的。那很多朋友可能就迷糊了，你有星谷，然后刚才古天君里又有什么管材事业部，也是负责这个物业托管的。其实这是完全两个不同的业务，就是物业是在现场负责一些管理的那么管理公司呢，它是专门负责一些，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是小秘书式的、文书式的、账务整理式的这种管理。在日本呢，分工确实是非常细的。所以如果说你到日本来投资的时候呢，我建议大家最好是尊重它的架构，不要把我们的一些想当然的东西带进来，感觉好像是这个你也能管，那个你也能管。告诉大家，他不专业会给你带来很大的坑，对吧？前两天我还听朋友讲过，说有的同行他们把这个楼卖出去之后，卖了好多年了就没有管理组合。没有管理组合是什么后果呢？没有管理组合意味着这个楼它的价值会急剧下降，因为没有人收拾，没有人管理，就像垃圾堆一样，3年5年以后该修的没有修，就变成了需要大修的地方了或者说它的表面没有很清洁、没有卫生的这样的习惯。那么租客去看的时候一看这个楼没法住，没有人管，对吧？它的资产价值就会极限下降，对吧？是这样的一个价值这个公司主要有两个部门，一个是营业部，一个是管理组合的这个事业部管理部最后一家全资子公司 SmartWay 这家公司也是我们今年才刚刚收购的一家公司这家公司最初的时候的业务它主要是做移动支付的WeChat 这个阿里 Pay 这些做这种移动支付的服务的。接下来呢，我们除了有移动支付的业务以外呢，我们还会有小额信贷的部门也会放在这家公司就是在日本叫借金业。有很多的客户在日本投资房产的时候，他需要有一时间的一个短时间的一个资金周转，那么这个时候这个部门就可能给他提供一定的信贷额度来帮助他把这个购买完成。还有第三个部门是融资租赁部这个融资租赁很多人可能不太清楚其实就是日本的 lease 就是你把东西买来你租给另外一个人用，你赚这个租金，通过赚租金赚到这个利润是这样的一个打法的业务。那么下面就到了我们的生态企业了我过去其实讲过，就是繁星的业务其实确实是非常的宽非常的杂，这在中国的互联网创业者的眼里看来的话，就是刘洋你根本不懂创业或者说你们公司不可能做得更好，他会觉得你没有聚焦我也承认这一点但是后来我们在日本做事业的时候，我们发现其实不太一样，就是这个背景不太一样。比如说我在国内，我找链家去买一套房子，对吧？我基本上不会把我的物业交给链家来管，我交给他管干嘛呢？是不是我基本上我的孩子上学我也不用找链家吧，我去看病我要找链家吗？是不是就是说国内呢，你的信息透明度是很高的，因为你懂中文，你在国内生活，你都能找到最合适的服务方给你提供相关的服务。但是我们的客户来到日本之后，基本上没有这样的信息通透的渠道，他只能通过古廷君去做相关的这个业务，或者把自己相关的需求第一时间来找古廷君进行商量，对吧？那有的朋友又说了，即便是这样，你也可以把这些客户介绍给别人介绍给更专业的这个团队去推进不是没有尝试过，对吧？这个尝试了 N 多遍，踩了那么多的坑，最后发现在海外华人这个服务的领域里边真正优秀的公司太少了，真的是可以用凤毛麟角来形容。所以呢，我们不得不去亲自的去做一些周边的服务的业务那么在自己在做一些周边服务业务的同时呢，发现了一些比较优秀的团队或者说他有价值观跟我们比较接近，我们就愿意把这个繁星集团的客户资源对接给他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产生了生态企业。那么我们入股投资这样的企业，由他来去完成一些对我们客户的一些周边的服务。喜鹊株式会社呢，它主要是这个负责我们这个酒店旅馆的相关联的家具的配套采购匹配这些业务，包含后来我们会有很多的移民的客户来到日本之后，比如你买了套房子，你家里的家具的适配这些窗帘的安装这些都可以找这家公司来推进那么新岛总研株式会社呢就看着两辆车也明白了，前两天我也开着这个房车出去玩了一圈，对吧？最开始其实是专注于高端的这种用车服务的，像我们有的游客或者投资人来到日本的时候，这种专车的接送专车的旅行私导这些服务。但由于现在疫情影响非常大，所以我们又开展了新的业务，就是二手车的买卖和房车的租赁业务这样的话就可以在疫情期间努力的去针对日本人提供一些服务，对吧？这是新岛总研的这个核心业务。
那么株式会社 Korea Home 这家公司呢，是一家公务店啊，说的简单一点，在中国就是建筑队，对吧？就他负责装修啊，负责盖楼啊，负责盖房子呀、啊，主要是这样的一个业务。现在这家公司也搬到我们的这个办公楼的一楼。那大家如果说买了土地啊，或者说这个房屋需要去装修啊，可能都需要用到这家公司。Full House 这家公司呢，现在是给大家提供一些高端的家政服务，包含社长自己家用的保姆也是这家公司来提供的啊、包含还有一些我们酒店的一些清扫业务啊，那么除了这个家政服务以外呢，还有这个太阳能的建设、太阳能的这个发电、卖电的这样的一个服务，大家看到其实这些生态企业就是做我们一些服务的补充，当你到日本之后，你需要各种各样的类似服务的时候，那我们就能给你提供一个非常非常周全的这样一个配套啊。有的是我们亲自来推进的，有的是我们的生态企业来推进的啊。即便是生态企业啊，其实我们在工作过程当中啊，跟自己家的这个企业是没有任何区别的。因为我们本身就是用一套体系或者说一套这种价值观再去做公司的管理。OK， 介绍完了我们的八家全资公司和四家生态企业以后啊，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最近在推进的一个我们公司内部叫专业化的一个强化。这样一个政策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需要在给大家提供服务的时候，需要用最专业的人才给大家提供服务。所以呢，我们从去年开始就一直在提这个专业强化的问题。怎么强化呢？从相关的资格开始。比如说我们做不动产的，我们有这个宅建的资格，但是我们只是有宅建的资格还不行，对吧？我们需要我们做不动产的同事全员宅建士啊，这是我们要做到的，就是你全部都是宅建士，给大家再去提供不动产的服务啊，这样的一个专业程度，对吧？我们做移民和经营支援的同事啊，要么你是税理士，要么你是行政书事，要么你是这个会计，对吧？有会计证啊。那么这样的一个专业团队给大家在提供服务的时候，我相信它不是花架子。如果说你只是找一个人过来挂一下名，对吧？你找一个旅行资格过来挂一个旅行的这个名，然后你找一个宅建师挂一个宅建资格，如果你只是挂名的话，可能还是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意义。但是我们是推进的是什么呢？是在每个领域里都必须要有他的相关资格，也就是说在从事相关领域服务的时候，这个人员必须有相关的资格，这是我们要做的专业化的强化啊。那么这个专业化的强化道路呢，是从现在开始，在未来也都不会停。我希望它成为公司的一个企业文化，就是我要加入你古亭君，加入你繁星集团，我首先掂量掂量自己够不够格啊，或者说我先加入了你的古亭君繁星集团之后，我要看一下周边的人，哇，他有这个资格，他有这个资格，他是那个专家，他是这个专家，那么他自然就会形成一种说我也要去学习，我也要去拿到这样的专业资格，这样的话我才能给客户提供更专业的服务啊，是这样的一个理念来推进这个专业化的强化。那么到最后啊，给大家去总结了一下我们繁星集团的品牌墙。在最初的时候，按照公司架构，八加四的架构的八家全资公司和四家生态企业。那么这个地方呢，是我们这八家公司，八加四，十二家公司所有的品牌。我们今后这个品牌墙会越来越多。就是你到日本来，我们尽最大的努力为大家提供一站式的服务。社长呢，也不去追求像过去在中国创业的时候，说我三年五年要去上市，然后要做上市公司，套现跑得多么快，不去追求这些东西啊。社长呢，就踏踏实实的在日本为大家把这些周边的服务一个一个的都给你 clear 掉，对吧？都给你做明白了让你到日本来的这个移民生活、移民的投资没有任何的障碍，没有任何的这种不安，避免你踩坑，对吧？这是我们的意义。那么来到最后大家可能不知道，我也是一个基督徒啊。那我在最后把这个社长寄语，其实不是社长寄语，这个是我们圣经里面的一段话分享给大家，我觉得非常非常适合我们公司的价值观，也跟我们公司一直以来做的事情是非常非常贴切的啊。不从恶人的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不做傲慢人的座位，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他的律法，这人变为有福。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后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我看到这个经文的时候，我就真的觉得跟我们公司的这个价值观简直太匹配了啊！在这个地方分享给大家，好吧？在这个今天的讲座的最后，再次邀请大家加我的私人微信和私人 LINE， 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呢，也有我其他的联系方式，大家可以找到我，好吧？关于繁星集团就是这样，谢谢大家。